再来看国内消息，陆军航特部在今日进行特种地形跳伞的训练，总共有12名军官为差不多是1250英尺悬，相当是台北101大楼的高度跳落去。青色的降落伞伫空中展开，这个场面真壮观。这摆这个伞训嘛是头一摆刷到太平湾海上进行，为了谨慎，先由教官先跳，16再由一般的伞兵来跳。 伞兵的教官拢全副武装，穿救生衫，一个接一个对运输机的座舱对下骹跳。青色降落伞一日排开，每一个人拢甲伞友好条双脚合起来，对准目标海域进行特种地形的跳伞训练。顺利降落海面了后，随脱离伞具，才交予海上国军兄弟，甲因接去哩树林船。 14号航特部特殊地形伞训伫屏东大平湾登场。透早6点起到，空军6连队出动一台C132 H 运输机，92位教官对7250英尺悬使用 T1 挡臂降落伞，以达到20英尺的速度降落来。场面会当讲是真壮观，现场嘛去因袂少军事迷拢到遮来翕相。 今天早上是4点半就已经过来了，场面还蛮壮观的。希望下一次跳那个画面应该会更壮观。今仔日嘛是航特部头一摆伫大平湾进行伞训，因为沿海有袂少人咧饲蚵仔，所以12位教官试跳，都是为着要帮助16号登场的一般学员进行水域和航路的安全测试。具备有特殊复杂地形作战的能力，亦可增进我特战 各项全方位立体作战的渗透职能。官方表示，特种地形伞训演过拢伫邦山的加路洞举行。不过最近这几年，因为海面上的状况无好，才改来大平湾。所落来16号会交予18位一般的伞兵进行伞训，要来强化官兵的作战能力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